今天是2024年7月29日，星期一。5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新歌《荒城渡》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网络剧《成行令》中的角色薛洋演唱的 OST 人物曲。该歌曲一经上线，就蝉联了 QQ 音乐巅峰人气榜的第一名，并且迅速登上了微博热搜。同时，该歌曲的综合得分也打败了第三季度 99.33% 的华语新歌。好歌曲值得推荐。说到歌曲，最新一期的腾讯音乐有你榜公布了，周深的歌曲《花开忘忧》再破纪录，即该歌曲与在榜99周的成绩成为有你榜历史最久在榜歌曲，恭喜周深。另外，在五大维度之畅销度方面 ，Top Ten 歌曲当中有8首歌曲来自周深，并且周深的歌曲还包揽了榜的前6名，厉害了。接下来还有周深的二专下片新曲《瓦拉利隆拉》也正式发布了，该歌曲也足够火热，一经上线就登上了腾讯音乐有你榜的实时榜第一名，期待这首歌曲能够拿下好成绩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首歌曲的制作人还是来自钱雷，也就是说到目前为止，周深二专已经发布的9首歌曲制作人全部是钱雷。同时9首歌曲当中有4首歌曲的编曲和3首歌曲的作曲也是来自钱雷，不出意外的话，二专剩下的歌曲同样可以看到钱雷。所以这次周深和钱雷的合作已经超过了7年前首张专辑《深的深》。最后8月5日，也就是下周一，周深将会出席品牌新品发布会，大家也可以期待一下。周深的新歌你听过之后的感受如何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